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北美儿科，我是胡安。今天我们讲 croup， 中文翻译是一种喉炎，是由 parainfluenza virus 导致的咽喉感染，发病年纪3个月到6岁，男孩多于女孩，高发季节秋季、冬季。症状包括上呼吸道感染 bark like cough， 像狗叫一样的咳嗽，低烧 dyspnea 呼吸困难，如果严重的话会有 stridor 哮喘的那个声音。因为这个病是发生在咽喉，所以肺的呼吸音是正常的。Diagnose 在 X-ray 下，气管因为狭窄形成 stipocyte， 就像塔顶一样越来越细。Stipocyte 是 croup 的标志。Management 因为这是病毒感染，所以无药可治，像之前提到过很多次的一样。对于轻症患者就是 supportive care。对于重症有呼吸困难等症状的话，要住院。用药可能是 epinephrine 肾上腺素或者是 corticosteroid 激素。我们来复习一下 croup， 发病年纪3个月到6岁。咳嗽是狗狗叫的样子，低烧可能会有呼吸困难的症状。Diagnose 的标志 stipocyte。croup 今天就讲到这里，下次我们讲 epiglottitis 和 croup 的对比。谢谢观看。